刮到叶子板了。今天一大早来了一辆北京车牌的宾利欧陆 GT， 小姐姐说本来跟闺蜜一起约好要去音乐节，没想到刚开到高速路上，车身就趴了下去。小姐姐为了安全起见，联系拖车拖去最近 4S 店维修，结果 4S 店的师傅说怕这么低减震肯定是修不好的，只能换价值68000全新的减震。小姐姐说不值得把钱花在这方面，于是拿出手机打开某书搜索有关减震的问题，一搜就看到我们专业修减震的视频，咨询了我们一方，决定在我们这里维修。都看到这里了，不妨给师傅点个小心心鼓励鼓励。这样的维修你觉得我该收小姐姐多少合适？